文姐定格一下，文姐看这边。好，等一下哦，等一下，一坐不动哦。一坐，等一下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拍不到，不好意思，我得靠一点点哦。OK。好，一坐来吧。哦，昨天淋雨淋的有点感冒。昨天连那个车少很久。车少我是没有去，就是晚上造势大会。哦，造势，对，造势。好 ，OK。议长昨天好像淋雨感冒，然后今天抱病来投票这样子。是啊，昨天晚上半夜喉咙痛了，然后又有点咳嗽，对。是啊，今天就是来投票，还特别带了那个妈妈一起。哦，带我妈还有助理，对。他今天心情觉得会不会有一点点紧张？就是不知道4点后的结果会不会有点忐忑这样？我想该做的我们都做了，所以说我觉得应该是没问题。只是出来投票的，因为刚刚早上我有出去巡了一下，投票率不是很高。不过那是早上，那不知道下午，就是说中午以后是什么状况就不知道。我会在这里，这中山区这个地方，对，因为我们有责任区，对。哦，对，帮忙就看一下开票。对，是，大家也都辛苦了这段时间，对啊。OK， 辛苦了大家，谢谢。害你。对啊，不要害我。那我们可以合照一下。等到选举过后，你们再来找我拍，再跟我拍，好不好？也欢迎你们来品尝这边的美食。没问题。对啊。